Hello， 小狗子陈皮，欢迎大家继续观看学习第18套考题，记得做笔记，继续加油哦。Cette conductrice titulaire d'un permis probatoire risque la confiscation du téléphone. Réponse A. Une obligation de stage. Réponse B. Un retrait de points. Réponse C. Une amende. Réponse D. 21题，这位持有实习期驾照的女司机，这个行为有什么风险呢？ A 选项，手机被没收呀。中学课堂不让玩手机，班主任没收啊，不能吧？私人财产，警察也要尊重吧。所以 A 不选。B 参加个学习班呢？是的呀，开车打电话扣3分。如果我们是第1年驾照，只有6分，那么扣3分，也就是一半分数没有咯，那就必须参加学习班找回分数。C 扣分吗？是的，扣3分。D 罚款吗？135欧呢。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 B、C、D。关键词 La confiscation 没收。 Je surveille les piétons. Réponse A. Je surveille les cyclistes. Réponse B. Je klaxonne dès que possible. Réponse C. Je roule au pas. Réponse D. 22题，老题目喽，大家注意。A 选项，我注意行人吗？ B 选项，我注意自行车吗？ C 选项，我可能会按喇叭吗？还有 D 选项，我开最低速吗？途中这条小街啊，车况复杂，也没分清楚快车道、人行道，所以很多行人都在路的中间走。同时呢，又有机动车可以进入，所以我们作为机动车就一定要能开多慢就有多慢，同时注意行动缓慢的行人和到处乱窜的自行车。这里这么多人，按喇叭是禁止的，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 A、B、D。 Je cède le passage à droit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23题，题中问我给右边的车让行吗？当然不用啦，他从停车场出来，应该给我们正常路上的左右车都让行的。虽然我们后方没有车，但如果我们现在给他让行，也是出于礼貌。但左侧车道对面的车，他也没办法插入，所以我们也不用浪费时间给他让行，他不会有意见的。选择 B， 不给右侧的让行。J'allume les feux de détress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24题，前方有堵车，车辆都在减速，缓慢的停下来了。途中问呢，我是否开 feu de détresse？ 不用开呀，堵车时车尾最后一辆车才开 feu de détresse 呢。后视镜里我们后方呢有车紧跟，所以我不用开，选择 B non。 La différence de profondeur des sculptures entre les deux pneus arrière ne doit pas dépasser 5 mm. Réponse A. 10 mm. Réponse B. 25题，两个后轮胎的花纹深度差异不能超过多少毫米呢？这道题小伙伴们我们记住就好了，5毫米。同轴轮胎的花纹深度不一样，会影响汽车的行驶性能，特别是在雨水天气，和清除雨水有关哦。答案选择 A 选项。关键词 profondeur des sculptures 雕刻的深度。 Les cyclistes représentent environ
5% des tués. Réponse A. 20% des tués. Réponse B. 30% des tués. Réponse C. 26题，自行车占车祸死亡比例是多少呢？这个数字我们也把它记住了，5%，还可以把骑自行车相对安全多了，而且也环保哦。答案选择 A 选项。En cas d'éblouissement, je ralentis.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J'allume les feux de route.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7题，途中对面车没有礼貌，还开着远光灯，闪到我们看不清路面。提议问：减速吗？当然啦，如果还保持速度或者加速，那遇突发事件多危险呢！所以减速过了这个不礼貌的家伙再说。第二问：我也打开远光灯吗？那肯定不行啊，没必要拿生命和别人斗气嘛。这种乡下路窄，没有路灯，如果没有其他车辆，我们可以开远光灯，但如果有别人，我们就得换到近光灯。这道题我们选择 A 和 D。 Sur l'emplacement à droite, je peux m'arrêter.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Stationner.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28题，在右侧的这块空地上，我可以暂停一下或者停车吗？当然不可以了。右侧的牌子表示禁止暂停和停车，下面白色牌子写着 Zone d'évitement， 这里是避让区域，不是让我们停车的地方，所以这道题选择 B 和 D。 La vitesse est limitée à 80 km/h, réponse A. 90 km/h, réponse B. 100 km/h, réponse C. 110 km/h, réponse D. 29题，题目问车速的限速是多少呢？这条路啊是单行线，我们和对面车辆用一条安全带隔离开。这样的路，晴天限速是每小时110公里，雨天则是每小时100公里喽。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 C 选项，100公里。Il est possible qu'un usager arrive en fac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30，对面可能会过来车吗？是的呀，这条路段有修路，交通灯呢也是临时的。虽然前面小路窄，但也有可能是双向行驶哦。所以这个临时的路灯帮助我们谁先行。答案选择 A 选项，会有车从对面过来哦。欢迎点赞加订阅，也感谢小伙伴们纠正错误。小狗子陈皮继续爱你哟。